你们猜猜这是什么东西？你把那给我拿过来，快！玩了1年都没坏，你今天是发什么疯？你给我撕这么碎？这头回来了，就像这头里还有点棉花，我这咋给你缝？千万别给他们买这种毛绒玩具，完了造一地还得你自己收拾啊！哎，不许讲！走走走，带你吃你的零食去，快！来，顺便给大白征个婚，有适龄的狗狗可以约见一下，咱家指定不差事儿。这零食罐罐、营养品，还有这产房都报了，全职家教也不错哦。这过年收的压岁钱就非得给我买衣服，趁德国现在有抢1314恋爱津贴的活动，就随便配了一套。这大 logo 板鞋搭配里尼卫衣，是不是帅爆了？哎呀，我们大白很帅哦！看这双眼皮、大眼睛，还有这性感的胸毛，放心吧，今天指定帮你脱单。